兄弟们，看我们修理厂已经搞好了，波士卡专业换油养护中心，搞维修、搞保养、换轮胎，还有免拆治理烧机油，我们这儿都可以搞了。来，给你们先看一遍。那这是我们换轮胎的8胎机，包括这个是做那个动平衡的，看这轮胎，雨刮器，包括这边的一个维修点，这边有一个撑起来的一个维修点。你看这里头，你看该搞的都已经差不多都已经搞好了。这边是我们的机油摆放区，走，再给你看一下，我们后面还有一个工位。走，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维修区域。你看，专门就是搞了一个架子，这地方专门就是搞维修的，因为维修的时间是比较久的。前面那个地方我们是搞快保的，就是保养它比较快，比较简单，维修的话比较慢。所以说这个地方我们后面是做维修区。你看后面我们这地方可能还会再摆一个这种架子。这边还可以再摆1个架子到2个架子，以后这个地方就是整个的一个维修的一个车间啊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个咋样？以后啊，还有一个重大的决定，那就是以后在我这儿来买车，马哥可以给你们做终身质保。什么叫终身质保？就是从我这儿买的车子，你只要在你名下一直开，我就可以给你做终身质保。这个质保的范围跟条件，我们这2天正在筹划，你们要是有什么好的意见跟想法，也可以给马哥发过来，我们到时候可以把这个意见表统一一下，我们制作一个质保的一个合同，对不对，兄弟们？你们觉得这个咋样？以后在我这儿买车呢，真正你们就不用担心了，什么售前、售中、售后，马哥这儿一口气给你全包了，对吧？